阿布玛利亚就是这样子问下来，那你之前有经历过哪些怎样的感情吗？学生时期哦，我的台湾朋友说，台湾的大家学生时期比较少谈恋爱吗？大学比较多。日本的话，国小开始就已经流行了，可以跟我在一起吗？台湾的那种就是小朋友国小就有，所以就是我国中的时候，因为我国中的时候会读书，读得很好吗？对，资优生校花，对，就是那时候一年八个人跟我告白，对，有一次是有一天来学校换鞋子的时候，那边有那个卡片，就放你鞋柜里面。对，然后我看到什么东西在那边偷偷看的时候，被一个男同学拿走，然后那个男同学贴在那个布告栏。可是这个很日剧的剧情哎，这都有觉得很日剧。可是我真的很害羞，然后全部围上去，对啊，所以这样子。然后我进来后，不要这样子。然后后来看一下，就是同班的隔壁桌的男生。然后后来很尴尬，就是不知道该怎么办。然后后来就是默默的拿走，然后我去那个学校后面，然后一直哭。为什么？因为那时候我不知道该怎么办，就是很像被欺负的感觉。就是已经被告白这件事情，对我来说很害羞的一件事。对，搞这么夸张，大家都知道了。对，就是后来在后面哭的时候，就是那个男生过来，我从后面这样子，不要哭啦，擦眼泪。对，真的哦。对，然后你就跟他在一起了。对，原来是助攻那个黑板的是演好的，那是那个人要故意塞钱给他的。国中真的很神奇，很多这种很像日剧的事情。对，日剧演的都是真的。日本的学校真的很有趣，运动会的时候有蓝队、红队、黄队。那时候我是国一，然后团长是国三，三队的团长都是很帅，很帅。然后一个是足球队的队长，一个是棒球队的队长，一个是网球队的队长。每个女生就是，为之癫狂的。那阿布玛利亚有向往怎么样的感情吗？应该是说，因为我现在是工作为主，毕竟我为了工作来台湾嘛，所以可能被绑得很紧，什么就受不了。要给你空间。对，就我的月亮星座是那个双鱼座，好像是很浪漫。所以我想要给我空间，但想要很浪漫的谈恋爱，浪漫的给你空间。我觉得我找男朋友很难，所以他要就是偶尔跟你见面，那一见面就很浪漫。对，每次见面都要有惊喜哦，都要准备。这样很累耶，没有人想当我男朋友。我超喜欢看那种偶像剧，小时候开始一直养成那个浪漫习惯。台湾很少这种真实的偶像剧状况吧？那你刚刚说你那个八个跟你告白过，有过什么方式？一开始是我当了班长，然后那个另外一个班长的男生，然后我们因为班长嘛，所以就是下课后一起留着，然后做事情什么。然后我一边做事的时候，他不会那么认真做，再一直来闹的感觉。然后他说，我最近发现你长得蛮可爱的，要不要在一起啊？什么？就这么直接哦？那你有答应吗？就是那时候很害羞啊，这么随便啊，然后你就有答应，这样就有了。现在当然不可能啦，只是那个时候就是用这一招有机会这样。现在真的不行，不要乱学，不要乱学。没遇到玛利亚就这样子，看到有可能报警。台湾的情人节是怎么过呢？我们日本的话，2月14日的时候，我们女生准备巧克力给喜欢的男生。有漫画都有看到，然后下个月要回送。对，我们有听过这个，但比较少那么实际的去做。台湾比较常做的是2月14日，3月14日好像是比较少。可是要等一个月，好累哦。是吗？那个一个月很 doki doki。他会回我什么？像我高一的时候给那个学长，我喜欢足球队的学长，然后给他，因为他是校草嘛，然后很多女生给他嘛，然后回收的时候很紧张，到底他回我什么？然后结果他要给大家是那个什么饼干，可是他给我的是饼干跟一个花圈，然后我说，花圈他是有收到吗？你们有吗？花圈？那我有啊，你们有吗？没有花圈哦。觉得没有，然后觉得是我。可是就是我那时候不敢去三年级那边的去找他，默默的很开心就结束，就没了，好可惜哦，这不是应该后面要有故事的。日本是3月结束，他要毕业就直接毕业，他可能也想说也都要毕业了，他不是会拿他的扣子吗？对，毕业不拿扣子也是你们的习俗吧？对，男生给第二个扣子给喜欢的女生，那你有收到吗？你家里应该有一盒扣子，已经不知道扣子都用不完，所以他们会自己拿来给你哦。我以为那个是女生要自己去拔，他们会这样子在你面前，然后就这样，谢谢。可是都给你了之后，他们就毕业了。对啊，所以选择自己给他联络或是怎么样。可是我已经那时候是加入偶像团体，所以谢谢收到了。后来知道第二个扣子的原因是跟心脏最接近，这么浪漫。有漫画有时候会写到，真的。小时候都在看那个日本漫画。那我看节目说你是被妈妈骗去当。没错，因为我那时候想当模特，妈妈说，这个是可以当模特，任选你去看看。后来发现，是我像团体，那我要怎么办？妈妈想当星吗？
他说他要看放浪兄弟，对，他想要把你培养成那个，然后再借由你看到他想看的明星。妈妈很聪明，妈妈是老谋深算的。对，小时候开始很严格哎，妈妈一直说几点之后不能吃什么，就是很希望我的女儿变成艺人。后来，其实妈妈的目的是她想看放浪兄弟。